民党主席朱立伦跟立委蒋万安今天一起到台北市议会来出席中正奖学金的颁奖典礼。不过大家也很关注就是蓝白合的议题，因为前两天前国民党副主席郝龙斌特别就是炮轰了民众党，说民众党呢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那对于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来说，民众党是不是真的可能会拖累国民党？那朱立伦呢，今天也特别问到这题呢，也特别回应了，说在野势力一定要团结。那么现在怎么说？我这几天在各项的议题，包括核实的议题、各项的民生议题以及未来政治的议题，我都呼吁在野党、在野势力一定要团结在一起。所有非民进党的朋友，我们大家共同努力。台湾不能让一党独大，更不能让民主独裁。我们只有大家团结在一起，更多的议题合作，更多的未来在选举工作上面，大家能够彼此协调合作，我们才能够争取更多的胜选，也才是我们所有在野力量、所有民众最重要的心声。那可以听到呢，朱立伦特别讲到说，如果未来选举上希望可以透过协调合作才能争取最大的胜选，看起来是赶快在缓颊蓝白之间的一些摩擦。那不止朱立伦，其实中广董事长赵少康昨天晚间也在脸书抛出了一张他跟柯文哲坐下来的照片，那也特别讲说，根据民调来分析，郝龙斌的讲法应该是说，如果民众党要自推人选的话是成事不足却有可能败事有余。那他也特别点出了，这完全就是目前台湾政局的真实状况。那赵少康特别后面呢也讲到了，希望民众党不要在野党之间筑起高墙。